真香吗？今晚在家简单做个汤，再做一个菜煎饼。哎呀妈，坏了，这咋不好用着？先把丝瓜削皮儿。妈妈，我又回来了。你又回来了，妈妈，哎。我们再做一个姜盐同款的那个菜煎饼，这是粉条，先给它煮熟了，忘记录了，把刚刚削好的这个丝瓜切成这种滚刀块，把头菜切一下啊。好了，把这个菜焯一下水，给它捞出来。锅里来点油，我们先把葱花下去。虾仁儿，还有这个丝瓜，加点热水，跟鸡蛋放进去，来点盐，好鲜的这个汤。我们再来做一下这个菜煎饼，这是拿好水的这个头菜，还有粉条，加了一点老抽，还有火腿，因为孩子吃我就来一点火腿，来一点盐。应该放那个花椒油，但是小孩我怕他辣，我就不放蚝油，来点13香。一会儿先给小孩做好之后，然后剩下的我们做个辣。再来一点生抽。你看，我们先拿出来一张煎饼，好了，来一勺这油泼辣子。好香哦！倒进来。啊，包碎了，没关系。再来一层。好了，好了。先下入一个。好了，就是酥了就可以了。开饭啦！菜这是什么？这是咱俩的，这是辣的。今天晚餐就是简单的，一个丝瓜虾仁汤，一个菜煎饼。抢我的！这个在这儿呢，这可好吃，你尝尝。等会儿我再录那个啊。好香，但是有点热。妈妈，你做的饭真好吃。谢谢。这个咸的。真好吃，妈妈。爸爸，这个捣菜汤。哎呀，那个葱。这里面有虫。我很小的吃这样。虫子有。是不是啊？那爸爸，这里面有虫。有肠。突出一点虫。这里面有虫，手尝尝好吃。这里面有虫，我就爱吃这个虫，哥哥不爱吃虫，不爱吃虫，你爱吃虫，我要嘟嘟，香，真香吗？我的都要家家人，你看我的。我给大家来尝一下这个菜煎饼，都让我吃完了。我也要吃一口。再来一口这个丝瓜汤。我要喝汤。嗷嗷咸吧？我要喝汤。好不好喝？我要吃这个，我要吃这个。我们要吃饭啦，拜拜。我们要吃饭了，拜拜。